我们不如做那个吧。这个呢，就先站起来，保持心情的宁静，然后一直找我们放的那个大脚，找到那个平衡点。找不到。而如果非常稳定，你就可以打开。非常不稳定呢？还是找不到。找一下，慢慢找，慢慢找。OK 的，另外一边。你要找那个平衡点。找到啊。这边我也比较。找的，还好还是做老师的，好，不错啊。手可以放在中间吗？对，近。对，不错啊。然后我们也坐下来了，都蛮累的。好，打开那个胯吧，我们尽量把腿收进来。哇，你那么松的。对，我还松的，可是我这个我不行，我最多了就。这个我还这个很紧的，这个胯。对，你要慢慢把它打开。其实打坐有一个很好的，就是可以帮你，如果有时候看看报纸不集中，有时候看了看看飘了，思想飘了，然后打坐可以帮你去练那个集中力，集中精神。对。你也可以只是观察你的呼吸，呼吸是怎么样？那就是呼吸啊，呼跟吸一起。其实最好就是你其实也不用想那么多，然后一个初级的嘛，尽量把自己最高的地方往上走，往上面走啊，头顶往上面顶。其实你就是数十个你的呼吸。要眼睛的打开吗？放松的时候，可是你的腰必须要直，你的气才通。就放松，放松，放松，在我的梦里。